四月调涨电价之后呢，又将进入了下月电价了。1400万的民生用户将在6月1号进入下月电价的试用期间，将会持续到9月30号。以家庭用户来说，夏季用电量将比非夏季平均增加近30%，加上试用下月电价也比较高，平均每户下月电价的账单会破1000元。至于科学园区、百货、旅店业、旅馆业等等2.5万户的高压及特高压用电大户，则率先从5月16号起到10月15号试用下月电价。